千万劫难遭遇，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诵永嘉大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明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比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遭拔舌成杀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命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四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水影浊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觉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枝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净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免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料骨神清风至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贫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贫者身长披履合，道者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不尽，力无应机终不宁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轻，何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朝西路之生相关，与了知生死不相关。毒药也咸咸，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且成为忍不歇。己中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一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融入何忧习？入深山住兰惹，曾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
聚集安居时潇洒，绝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胜虚空，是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，生世无为一操入如来地，但得本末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将月照，松风吹何所为？杨月清宵何静所静为？不云霞，相依不若云霞雨。以力不是标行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，不求真不断妄，无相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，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，豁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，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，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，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，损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，非但空吹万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，正法雷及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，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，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，诸佛法身入我性同共如来合，同共如来合，一地具足一切，非色非心非业，弹指圆成8万门，其节一切住具非住具，无邻居，有邻居和交涉，不可毁不可占，体若虚空物崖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么得，莫实说说实默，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，无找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恍惑，见法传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事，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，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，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得穷数，真不立妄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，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衡，能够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紧真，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俱胜远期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，坐在心殃在身，不须怨述更有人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让如来正
杂树，玉密生成狮子柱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悲情皆远去。狮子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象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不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5早年来积学问，一诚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绝须行，多年枉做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2乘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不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孩，空拳纸上生死解。直指惟越往施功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债。积洪王善不能参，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待欲行禅之见力。火中生莲终不坏，永施犯众悟无生。早时成佛于今在，狮子吼无畏说。身皆懵懂顽皮达，只知犯众障菩提。不见如来开秘诀，有2比丘犯饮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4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古岁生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僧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，了了见，无一物。人亦无佛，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蛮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卢灵3地，拈花印证考3圣。落在中原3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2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3前对合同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具超生。
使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收听贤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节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师顶回向文。后学以为是我讯号不好因为师婷一直没有动。可能师顶回向文。我边念边觉得回向文啊，已经是回向文了。对，后学已经念完了。念完了。已经是回向文了，后学已经。你的荧幕没有出现回向文啊？对啊。是啊。你的信号比较不好哦。看完了。那后学这边念好了，后学这边念好了，这边可以背起来。来，那我们大家一起来恭诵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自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北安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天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回向于十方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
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治所治导，治所治导，治所治导。圣慈昭革采纳，圣慈昭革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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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大德，今晚的诵经那后学导读到这边，大家晚安。感谢连讲师跟